我刚才真的不应该那么冲动。知错了。知错了，下次我应该套上麻袋，把他拖到没人的角落里再打，这样姐姐就不会难做了。好家伙，知错不改，变本加厉，夫君我越发喜欢了。唉，我真是对不起姐姐。秦明川那副德行，姐姐在国公府肯定过得不好，偏偏这又是御赐的婚事，想和离都难。死脑子，快想办法呀！想不出来。夫君，他们都说你自幼聪慧，智多近妖，16岁就高中状元。你那么厉害，你有办法帮帮姐姐吗？让那秦明川吃点苦头，或者让姐姐过得舒心些。此事涉及天家颜面与国公府内围，外人难插手。唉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小暖，去取伤药和干净布巾来。是，小姐。你这女人一进房间就变脸，刚才在外面装的挺像啊。你知道就好，我在外是给秦国公府体面，不是给你。你们陆家就没一个好人，从上到下没一个。你知道我今天为什么在你爹书房吗？你爹那个势利眼，眼里只有顾惜亭那个状元郎，把我晾在一边，当我秦明川是死的吗？你见到位高权重、才学出众的人，也会不自觉多看两眼，攀谈几句，会在乎脚边一条无关紧要的狗是叫是非吗？你，陆明月，我是你夫君，你夫君被人如此怠慢，你就不觉得丢脸吗？我丢过的最大的脸就是嫁给你，现在已经没什么脸可丢了。秦明川，好歹也算夫妻一场，我和你说几句心里话。狗嘴里吐不出象牙。你嘴里确实吐不出来象牙。今日我父亲和顾惜亭怠慢你，你觉得委屈愤懑，可你以为这满京城里看得起你秦明川的有几人？你胡说！我堂堂小公爷，秦国公，你只是趴在你祖宗的棺材板上坐吃山空的蛀虫，旁人敬的畏的从来不是你秦明川，是你身后那个秦字，是你家老祖宗尚在的余威。我若是你，既无雄心也无才干，索性就醉生梦死，安心当个纨绔，倒也快活。若还有半分血性，就该浪子回头，哪怕从微末小利做起，挣一份自己的前程。最怕的就是你是这样，什么都不想付出，什么都不愿改变，还整日想着别人对你刮目相看，把你当个人物捧着。小爷还用得着你来教训？过来给我上药，你不来我就不上了。是我多嘴了，您随意。好，你等着，我回去就去给祖母请安，把今天的事原原本本告诉她，到时候看你怎么交代。活了16年，遇事还是要回家找祖母做主。小公爷真是好出息。趁着老祖宗还在，也确实还能肆意几年，否则等日后人人皆可怠慢你时，你恐怕真的只能抱着祖宗牌位哭了。你胡说八道！我乃是堂堂世袭罔帝的秦国公，谁敢怠慢我？不上朝不领实职，在朝堂毫无声音的国公，我倒是第一次见。秦明川，你睁开眼好好看看，如今府里那些见风使舵的管事，庄子上一层层盘剥的庄头，还有那些围着你阿谀奉承的所谓朋友，有几个人是真心敬你这个人？他们敬的是国公府100年来积累的财富，是老祖宗尚在时无人敢轻易触碰的余威。你不上朝不领职，在勋贵朝臣中好好，你以为旁人还当你是个国公爷？错了，在他们眼里，你只是个靠着祖荫混吃等死，可以随意敷衍糊弄，甚至再踩上一脚的纨绔子弟罢了。他们都是这么看我的。你现在还能横行霸道，不过是因老祖宗尚在。你猜，待老祖宗100年之后，你这既无实权又无人望更无本事的空头国公，谁会真把你放在眼里？到那时，今日这点怠慢，只怕都成了你求之不得的礼遇。他凭什么以为他是谁？
该学的女德女训、相夫教子，他都不屑一顾。这些不该他学的东西，他倒学得起劲。陆明月，他好像真的有资格那样骂我。明月啊，你爹怎么样了？不太好，但是我可以试试。不用试了，人各有命，我看得开。我只希望你不要忘记你娘和你妹妹对你的恩情。我走之后，善待他们。若是你……行了，清远。若是你敢对他们不好，我……您不会有事的。我会治好您，在我点头之前，阎王也带不走你。毕竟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。您对我依然恶语相向。娘，我会让人把药做好送回来。至于吃不吃，就是他的事情了。孽女，这个女，滚！你给我滚！永远别再进这个门！不许再骂明月了，够了！你还剩下几天，一点念想也不给明月留吗？我从很早就知道，血缘这东西就是狗屁，不期待也就不会痛。姐姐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我不该鲁莽，不该不顾你的处境，你原谅我一次好不好？无数次，我以为自己内心早已一潭死水的时候，他都会出现。他一次又一次将我从濒死的绝望中救出来，他何错之有？我下次肯定不这么冲动了，原谅我好不好？好。嘻，我就知道姐姐最好了。这是10两银子，我的月银有20两一个月，以后我就分你一半。国公府下人多，你需要打点的也多。从前我一直不明白自己为什么能够苟活到现在，我早就该死了。一个不被亲生父母所爱，不被人喜欢，不会哭的怪物，无数次被放弃，为什么还能活着？后来我明白了，妹妹的爱陪着我走过了这漫长的12年。可是凌月，姐姐真的累了，原谅姐姐自私。我什么时候能去看你？都嫁人了，要自己支撑起来，不能一心只想着玩。真把自己当夫子了，逮着谁教训谁。不算偷了，他人都是自己的，一本诗集而已，算得了什么？过几日秦王妃设赏花宴，你们姐妹应该都会收到请柬。啊，那太好了，姐姐，你肯定得去。宴请的都是新婚的，还有要说亲的名门千金，前者露露脸让大家认识，后者是为了找夫婿。哦，不管干什么都好，反正我们就又要见面了。到时候会让你展示才艺的，回去好生准备。天哪，你们京城人玩得这么花吗？不都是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吗？如果不是为了见姐姐，我都想临阵脱逃，假装生病。在夫妻这件事上，陆凌月不委屈自己，也会直接表达喜外，我们很和谐。我觉得自己这般多少能引起他注意吧。啊，夫君，你穿的太单薄了吧，别染了风寒，耽误你去上朝，快把衣裳穿好。是我没有吸引力吗？夫君，我不会给你丢脸吧？我帮你想个办法过关。快跟我说说，果然还得是夫君。你先帮我更衣。我帮你？你手扭伤了，我看看。没事啊，你……嗨，我最不喜欢你们这些读书人绕圈子，把我们这些老实人都绕晕了。你说，
你是不是又惦记那件事了？肯定是。老房子着火，真的可怕。夫人，为夫的假不多了。冷静，冷静。怎么，要出家了？要不要在府里给你建个佛堂？你别吵我。我就要吵，你奈我何？你有本事来抓住我呀！只要不被这女人碰到，就没事。你今日不是在我的书房里乱翻了一通吗？难道偷诗集被他发现了？不，打死不认。翻了又怎么样？你能拿我怎么样？不疼。不知从何一条树帘用的思想。你放开！不是翻过我的东西吗？那你就该知道，我会的远不止琴棋书画和医术。不是说妹妹是辽东小霸王，姐姐端庄贤惠吗？骗人的！我要悔婚！御赐的婚休不了，你也别白费力气了。你父亲秦国公如今在朝中如履薄冰，急需稳固圣心。你身为独子，无尺寸之功，又无过人之才。眼下对国公府而言，最重要的就是你得有个健康的嫡孙，承袭爵位，延续香火。所以那些休妻和离的念头趁早熄了。你没本事又要面子，所以只能打碎牙往肚子里咽。谁要面子了？我不要脸吗？我都和你说了，3个月而已，你我井水不犯河水。我信你的鬼话！3个月之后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你也说了，是赐婚，没办法解脱。我去死啊！说这话的时候，就是有一种报复的快感。虽然我心里很清楚，这话我真正想说的对象根本不是秦明川。你这个疯女人！既然知道我疯，那就离我远点。大公子、大奶奶，老祖宗让过去用饭。二公子今日回来了。不去！我肚子疼，浑身疼，就说我快死了。知道了，下去吧。你爱去你去，我不去。今天真是倒霉透顶，挨了打，现在还要见堂弟。这话我也送给你，你爱去不去，我可以自己去。我怎么了？我也不怕被人比下去，有什么不能去的？我才不是，我就是脸肿了。那就不要做缩头乌龟。我不是缩头乌龟。去就去。大哥此次去岳家，听闻陆老将军威仪不凡，不知可有何教诲？小弟在江南时，曾听几位先生论及北地兵事，提及陆将军当年燕关一战，不过都是纸上谈兵，见识浅薄，不知大哥听后有何高见？你这孩子，怎么总问些你大哥不感兴趣的？明川啊，你也是，府里什么好的都紧着你，读书上能多用些心，也不至于。气死我了！二弟方才所言燕关之战，论据取自《北征纪略》第3章，观点与南山先生3年前的鞭策杂论如出一辙。不过，南山先生此文在去年已被兵部李侍郎驳过，指出其忽略了当时粮道实际情况。二弟若感兴趣，可寻李侍郎的燕关后勤考一读。至于你大哥，他身为国公，需考量的是全局权衡与用人欲下，具体战术细节本不必事事躬亲，与专精此道者交账长。不过，夫君，二弟提到的这几篇文章，你回头却可看看，博采众长总是好的。好，真过瘾。明月懂得真多，到底是读过书的。咱们明川啊，就是被我们宠坏了，日后还得多靠你提点。沈娘言重了，小公爷是国公府之主，
一样供给用度自然以他为先，这是规矩，也是体统，谈不上宠坏。倒是神母方才的话，若让不知情的外人听了，怕要误会您对好东西都紧着小工业这事心存不满。母亲，我绝无此意，我只是一心为了明川好。好了，吃饭，食不言，寝不语，都忘了规矩。你别说，这女人好像偶尔看着也挺顺眼的。没看出来，你还挺厉害的。你没看出来，是你使眼神不好用。我怎么眼神不好用了？你已经看过我的笔记，这么多年勤学苦读，便是鸡犬也能上天。我略懂些皮毛又算什么？好了，我要去睡觉了。也是，将军府能养出来什么小绵羊？这么多年勤学苦读，便是鸡犬也能上天。那是他聪明，他根本就不懂，有的人真的蠢笨如猪，而猪是无论如何都上不了天的。因为真正把人放在心里，才会如此。这么多年了，他总算成亲，有个能放进心里的女人了。这灰鼠皮和貂皮，京城什么价？10两。当真？你们收不收辽东的皮子？成色比这个还好。那边的价，连这1/3都不到。收，自然是收的，只是路途遥远。不怕，我有路子。夫人，这些回头再笑说，不迟。眼下您先挑几样鲜亮料子和实心样子，过2日秦王妃的赏花宴，您可是要见人的。我哪里知道京城要穿什么样的？我才进京几日。好嬷嬷，您老人家就辛苦辛苦，帮我长长眼，我忙着呢，得回去扒拉算算，这皮毛生意能赚多少钱？这个数再这么算下去，不行，我这点斤量自己清楚，从来没碰过生意，算个数怕是都要被他笑话。还是等他回来商量商量再说。大人，您回来了，夫人已经睡下了。成了亲到底不一样，搁以前这个时辰，大人多半就歇在直房不回了。如今心里总算有了惦记的人。那便不扰他了，我去书房。您既已回府，不去屋里瞧瞧？一身寒气，别再惊醒了他。夫人性子活泼，爱说笑，待人亲切，没半点架子。得了什么好吃的，总惦记着分给下人们尝尝。听闻老奴有了孙儿，还特意让老奴带些回去。这般体贴周到，实在是难得。是了，他向来如此，军中同袍，同室同寝，养成了这般心性。这份体恤是那些高门贵女永远学不来的。只是何事？只是在男女大房的规矩上，夫人似乎略有些疏淡。譬如晨练之事，是我允的，那是他的习惯。既要他保有那份鲜活，便不该再用繁缛规矩去束缚。是老奴多嘴了。还有便是，夫人从前的女装实在不多，此番裁衣按例是6套，但老奴想着是否做16套？是16套，真是没想到，沉稳如大人也有这般昏头上脑的时候。好事是好事，总算接了嫡妻，有了人间烟火味儿。另外，夫人提过想出门走走，不必拘着他，多派些稳妥的人跟着便是。有嬷嬷在旁提点，我放心。是，大人言重了，老奴定当尽心伺候好夫人。夫人今日这是怎么了？我不敢乱动。
怕把我这身衣裳弄坏了。你猜猜，多少银子？100两。你怎么知道？既然要100两，怎么不去抢？我说我穿的这么好看做什么？我今日又不去择婿。魏嬷嬷说这是你的脸面。顾惜婷的脸面真值钱啊，要是能折成就好了。不用紧张，衣裳坏了再换就是。我可养得起自己的夫人。弓箭也随身带着，不是说好了今日舞剑的吗？是打算舞剑，但是万一有人比骑射呢？我还带了骑装。你怕是要失望了，应该没有这个万一。哼，那也没事，带着也不累。我今日多去看看别人。差点忘了，我的夫人最喜欢美人。顾夫人可算到了，王妃娘娘一直盼着您来，已差人来问过2、3回了。有劳妈妈酒后，让娘娘记挂了。夫君，我得赶紧进去了，我也想早点拜见王妃娘娘和各位娘娘了。行去吧。将门虎女，顾夫人一看就是个爽利的性子，真是让人喜欢。我怎么就没有这么个亲妹妹？在座各位不都是我姐姐吗？没办法，有身份的年纪都不小了，只有顾惜婷老牛吃嫩草，所以我在这里面算最小的。如果都是我亲姐姐，那我以后在京城可就横着走了。以后我闯祸了，就扯着嗓子喊。你可知道，赵王妃、秦王妃、宁王妃都是我亲姐姐，到时候谁敢废话啊？顾大人可真是得了宝，不能让你白喊姐姐。这也太精巧了，果然还得是京城。谢谢姐姐。谢谢。顾夫人，听说辽东未开化，很多人都不识字，有的人家穷的就一条裤子，谁出门谁穿，是真的吗？顾夫人这是看不起我吗？是啊，我看不起你。好了，今日赏花宴不要伤了和气。就算你嫁给了顾大人，身上也还没有诰命，在这里装什么大尾巴狼？真会倒打一耙。是，我身上没有诰命，你有吗？我有，我乃是3品诰命夫人。那这个诰命，你真不配。大胆！我的诰命是皇上封的，你这是对皇上大不敬。是吗？你既然又读过书，又是诰命夫人，我问你，什么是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，懂吗？你说的对，辽东很多人读不起书，穿不起衣，但是他们勤劳善良，忠诚勇敢，也是天朝子民。教化未开，那就去开；读不起书，那就让他们读得起；穿不起衣，就让他们穿得上，而不是居高临下的嘲讽。妹妹说的是，方才在门外听见妹妹与这位夫人论及辽东名声，名为邦本，本固邦宁，此乃圣人之训。我等所识所疑，一针一线，一粟一亩，皆是百姓高血所供。身为诰命，受朝廷俸禄，享百姓奉养，不思体恤民间，劝善教化，反以他人困苦为谈资，居高而朝之。恕我直言，这不仅是忘本，更是失德。若人人如此，这诰命2字所含的告谕与命妇之责，又该置于何地？我姐姐说的对，虽然我只会说一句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唬人，但是我姐姐是真的饱读诗书。我亲姐姐来了，我当然无所畏惧了。明月妹妹还是一如既往的见识不凡。好了，都是姐妹闲聊，莫要伤了和气。这个糕点真好吃，你这手生的真好看。这么多美人给他看，想想军营里那些兄弟知道后不得羡慕哭了。唉，怎么又有点想念他们了？林月，你陪我去更衣。好啊。妹夫待你如何？挺好的，给我银子花，给我很多首饰，还做了很多漂亮衣服，还有许多从前见都没见过的好吃东西。怪不都说京城好，京城真的是很好。我的意思是，不是穿衣吃饭这些，他对你敬重吗？敬重，有人的时候挺敬重的，没人的时候他就有点不要脸了。今日真是晦气，怎么遇到那2个蛮子？就是，你别放心上。
今日不是给他们面子，是给王妃娘面子。那个陆凌月蹦跶不了几天了，我又不是秋后的蚂蚱，就怎么蹦不了几天了？这话怎么说的？我看顾大人对他不错，你看他身上穿戴的都是好的，都是做给外人看的。顾大人那么重规矩名声的人，怎么会喜欢他？要真喜欢他，也不会一直对永贞公主念念不忘了。谁呀这是？念念不忘又能怎么样？公主都和亲多年了，话不能这么说。我可听我夫君说了，顾大人又提了西征的事情。要我说，就是为了救公主，不信你就等着看。也就是现在皇上给镇东将军面子，所以顾大人才隐忍不发。以后，呵呵，顾惜婷对永贞公主可是念念不忘，她这次西征就是为了永贞公主。凌月，嘴长在别人身上，爱说什么说什么。姐，你不要得罪人，我夫君很好，但是国公府规矩多。公主的事情是真的，我之前让人打听，没有人提起这件事，不知道真假。就算是真的，又能如何？是真的，你要如何？好聚好散呗。嫁汉穿衣吃饭，难道嫁给别人就饿着肚子裸着身子了？可是皇上赐婚，姐，你看你又想那么多，谁有了外心谁着急啊？真要是那么回事儿，顾惜婷不就着急了吗？我急什么？可是没那么多可是，我连明天的事情都不想，过好今天就行了。乐呵一天算一天。在战场上见过了那么多生死，生不出太细腻的心思，活着就是快乐。姐，你别皱着眉头了，你笑一个。你和那孙姐夫怎么样？他没欺负你吧？他不敢。这也没什么，毕竟我也是有备而来。天塌了！夫人，您怕什么呀？他那也叫舞剑，花架子罢了，软绵绵没2两力气，剑都拿不稳当。您上去随便露一手，就能把他比到泥里去。我把他比到泥里做什么？我都是成了亲的人了，跟人家小姑娘抢什么风头？人家是来择婿的。而且看这位孟姑娘的穿着打扮，以及她努力认真，但是学艺不精的样子，我猜测她在家里大概率是庶女，这可能也是她为数不多出门的机会。没事，我就不表演了，反正我在他们心里已经是辽东蛮子了。顾夫人出身将门，随身也带了武器，想来擅长舞剑吧？真阴魂不散。不擅长，带着打狗的。难道你想体验一下？赢一次来了！他们做什么这么热闹？快去看看是谁家的公子出彩了。园中菊花开得好，今日以文会友，便以菊为题，各赋诗一首，以助酒兴，如何？不随桃李争春燕，独抱寒霜战浅黄。瘦影临风心自傲，一离清韵满秋香。小公爷深藏不露啊，莫不是提前请了哪位高人捉刀？哦，放屁！小爷我写的。诸位说笑了，我大哥天资聪颖，只是平日不爱捡路罢了。不过大哥，既然有人不信，不如请王爷再出一题，你当场赋诗一首，也好让大家心服口服，免得总有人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。便以此砚为题吧。就以砚台为题吧。陆明月那本诗集的最后几页，真有一首咏砚台的：一方青石韵文光，墨染清霜字意香，静伴诗书凝岁月，不随浮世尽锋芒。下次还是别装了，实在兜不住。这个纨绔肯定是提前找人捉刀了，没有让他出丑，反倒让他出了彩，那不行。大哥文采斐然，何不将此诗挥毫写下，也让诸位欣赏一下墨宝？此等佳作，何该留墨？写字，我那手狗爬字如何见得人？好，从前我怎么没有发现秦明正这么盼着他倒霉呢？写什么写？小爷的诗都在这里，自己看。
原来小公爷竟是韬光养晦，真人不露相啊！佩服佩服，真是真人不露相啊！倘若这件事传到了陆明月那里，他会怎么看待我？会觉得我就是个小偷，再也看不起我吧？我觉得自己这辈子在陆明月面前都抬不起头了。我没脸再见陆明月了，双臂一时爽，但是之后要被陆明月嘲笑一辈子的。听说陆二姑娘多才多艺，方便给我们露一手吗？我会的，在这里施展不开，总不能给我拉一匹马让我骑射吧？这位夫人似乎对考宝他人才艺颇有兴趣。巧了，我今日也有些技痒，不知道夫人擅长什么，不过也没关系，琴棋书画，无论夫人擅长什么，我都想讨教一二。这一刻，他想起了姐姐曾经对他说过的话，无论任何时候，都要穿好你的铠甲，拿好你的武器，保持你的警惕，犯我者绝不轻饶。好了，已经看了许多才艺，大家都各有所长。今日教坊司那边准备了丝竹歌舞，咱们也凑个趣来看看。我就喜欢这样的热闹。这京城娱乐果然花样繁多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不喜欢看吗？他们中的许多人，几年前或许也坐在这样的席间，看着别人表演，等着别人扁评。只是家族一朝侵犯，便从云端跌落泥涛，成了供人取乐的玩意儿。夫人也不必过于忧心，教坊司有规矩，这些女眷多是习些丝竹歌舞，不致落入那不堪的境地。是吗？有些事点破了便是残酷。我明白了姐姐未尽之言，也明白了魏嬷嬷的沉默。阳光之下尚有阴影，这高墙之内，歌舞升平背后的安阿与无奈，恐怕远比他想象的更多。方才觉得热闹有趣的歌舞，此刻再看，那翩蔻的彩绣，旋转的裙曲，都像是无声的挣扎与哀歌。你这毒妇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！当年若非我家突遭大难，那赵王妃的位置本该是我的。我落难教坊司，你却还不肯放过，百般关怪，让人日夜折辱。我恨那些肮脏的男人，更恨你！我诅咒你日后也尝遍这滋味，被千人斩万人砍！住口！还不把这贱婢拖下去，严加审问，看看她到底是受了谁的指使，敢来污蔑本王妃！方才他挣扎时，我瞥见他衣襟内似有冷光一闪，疑心藏有其他暗器，怕他再伤王妃，情急之下只能如此。我知道凌月撒谎了，那冷光莫须有。陆凌月是不想这苦命的女子再被拖下去承受更不堪的折辱与审问，给了她一个痛快。没事了。凌月，回家吧。这是安神药，听话，喝了。
夫君，我没有都给你添麻烦吧？没有的，夫人只是大概第一次在战场之外杀人，杀的又是个身世可怜的女子，所以才会内心不安。那我做错了吗？我是真的不知道，一条鲜活的生命就那样消失了。我的剑第一次对上的不是敌人。赵王妃定然是对那女子做了些什么，如今死无对证，也算全了赵王妃的颜面。你也找了面子上过不去的理由，所以不会再有什么后果。你的悲悯之心是好的，不过那些都是犯官之后，倘若不被惩处，那日后作奸犯科之人越发肆无忌惮。作奸犯科的是那些女子吗？他们既然享受了家族的荫庇，那也难逃连累。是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是该如此。但是我想的是，那些真正作奸犯科的人去哪里了？都被斩杀了。律例之中，主犯若为男子，多判斩首或流放；其家眷女变，则常没入官籍或充为奴仆。所以，男人犯错可以得一个痛快，女人被牵连，却连求一个痛快的资格都没有，是吗？这是对女人的怜悯吗？不是，这是占有。他们把女人当成了战利品，当成了可以随意处置、流转的物质，让他们活着，不是因为仁慈，而是因为他们有用，可以充作奴仆劳作，可以送入教坊取乐，甚至可以赏赐给他人。他们剥夺的不光是他们的尊严和自由，连他们选择如何死、何时死的权利也一并夺走了。你或许想说他们贪生怕死，但是我听说他们一人出事，家里其他女眷是要被连罪的，他们连死的权利都没有。林月，你别激动。夫君，这件事和你也没关系，我只是觉得世道对女子这般残酷。我杀了一个女子，那个女子临死之前微笑着无声感谢，这种冲击让我内心沉重。这是无力改变的现实，也是顾惜婷无法改变的。林月，你心底纯善，心怀悲悯。悲悯有什么用？什么都做不了。我喜欢上战场，因为所有的浴血奋战都是在保家卫国，都有意义。我可以抛洒热血，甚至献祭生命，为了那个光荣的目标。但是京城的种种让我心生无力，繁华富庶之下，更多的是无能为力。我会找教坊司的人，让这件事到此为止，不会牵连其他人。谢谢夫君。这件事和夫君没关系，我却迁怒于你。我看清楚自己的无能为力之后，才会越发感谢顾惜婷所做的任何细微之事，能让一些无辜的女子少受责罚也好。说出来了就好了。听说今日有人刁难你了？魏嬷嬷都跟你说了。你受委屈了，你应对得很好。我的妻子或许不会琴棋书画，但是她深明大义，热血赤诚，这是比金子还珍贵的品质。这些口角我都没放在心上。虽然有时候我不明白，踩踏别人，他们自己能得到什么好处？损人不利己，一味树敌，真是愚不可及。我好多了，夫君你去忙吧。嫁给顾惜婷之后，我才发现，我之前总看不起被我骂骂咧咧的文臣，其实付出的也很多。等你睡了我再走。我睡不着。你怎么了？我今日真的没什么心情。疼吗？不疼了。难道这是他对自己今日鲁莽行为的惩罚？下手挺黑啊，不过犯错立正挨打，所以撒谎我可是会生气。疼一点点。那就给你喝一点。喝一点，喝一点什么？你想喝什么？忘了还在我这里寄存了合卺酒。夫君，你真是个好人。真是受不了你，夸来夸去就只会夸个好人这2个字。那你想让我夸什么？算了。夫人，有空时候我教你读书吧。行，有酒喝，就是你说1+1等于3，我都会满口说是是是。
啊，最后一杯。真的没有了，该睡了。安神药加几杯酒，好好睡一觉。大人，这件事属下会派人压住的。相反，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这样以后我的妻子出门，别人都会心存敬畏，避免被那些蛇鼠之辈缠上。是，还有，让人查一下孟辉。是。看来，大人这次是真的动怒了。有人要害秦明川，难道是二房方氏母子吧？不会是因为秦明川今日大放异彩，让他们恐慌，所以他们杀人灭口了？我不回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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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但是事实证明，有时候现实荒诞到连阴谋论都得退避三百。都退下！不许退下！我不要和陆明月独处一室。短短数日就看清楚了风向，不怕得罪这个小公爷，他不记仇，但是得罪我这位新夫人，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你也走！先把湿衣服换了。不换，我乐意。随你。说吧，怎么回事？谁把你推下去的？我自己掉进去，没人推。这么冷的天，你自己跳湖？你是去湖边赏月，还是想去喂鱼？我乐意，你管得着吗？我管不着。既然小公爷不愿说，想包庇推你下水的人，那我也懒得问了，你自便吧。只是明日若病了，老祖宗问起。我说了是我自己跳的。是不是已经知道了？知道什么？诗集，你知道我偷了你的诗集，你从一开始就知道，对不对？我等着从他脸上看到鄙夷或嘲笑。因为这件事，你去投湖，小公爷好本事。我不是投湖，我真是不小心落水的。要说真是因为这个，我就更丢人了。你为什么不拆穿我？是不是觉得特别可笑？等着以后什么时候吵架，再把这件事拿出来嘲笑我？你是不是觉得我就是一个既蠢笨如猪又品行卑劣的小偷，只配用这种下作手段去偷别人的东西，自己脸上贴金？我唾弃我自己，我愚蠢。原来是在别扭这样的小事。你偷我东西出去炫耀，确实幼稚可笑，但是我没有多生气，因为我本来也不在意那东西。至于你，今日享受了虚荣，以后被人拆穿时候，就要承受唾弃。你不生气？当然，我没有放在心上。我们都是不被爱的孩子罢了。这个世上，除了妹妹，能牵动我情绪的人事，似乎都没有了。还有句话你说错了。哪句？在我眼里，陆明月犀利至坚，今日放我一马，我也该有所表示。你说你蠢笨如猪，倘若你真的蠢笨，也不会在几日时间里就把那么多诗词背下来。我没听错吧？他这是在夸我聪明。不要给自己的懒惰找借口。你可以说自己不学无术，但是不能说父母把你生得愚蠢。我不是找借口，我确实从小就笨。我还清楚地记得，在族学里，夫子每次都骂我最笨。后来渐渐的，我开始厌学、逃学，只要我不参与其中，就没人知道我是最笨的。那个夫子是你婶娘找来的吧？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困了，你也回去收拾一下，早点睡。你不睡，伺候你的人也要跟着熬夜。你的意思是，
沈娘故意串通夫子来打压我。我没那么说，国公府的事情我并不知情，只是我太明白人性。一个从小失去父母却拥有爵位的孩子，不就是那抱金过奈氏的小儿吗？不会的，祖母还在，他怎么敢？他对我也不差的，虽然他很喜欢把我和秦明正对比，但是其他方面，整个国公府都是你的。他用你的东西做人情送你，你无需感恩戴德。这么多年，方氏掌管国公府，中饱私囊定然不是小数。人心不足蛇吞象，他还妄想国公府的爵位，而且眼看着就要得逞了。日后你要小心一些，毕竟挡着别人的路，如杀人父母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陆明月，陆明月，你别睡，你跟我多说一会儿话。在我过去的人生之中，从来没有这样狼狈窘迫的时候，也从来没有一刻像现在这般迫切，想要从别人口中听到更多的训诫。你总算醒了。何事？我问你，如果我现在开始努力，你说晚不晚？不知道。你压到我头发了。你不是夸我聪明吗？你不是说努力什么都能学会吗？你若是真想发愤图强，自去书房寻夫子。我不是夫子，教不了你。我都16了，再去找夫子学知乎者也，岂不让人笑掉大牙？我不管，就要你教。不教。不行，就要你教。我知道，昨天宴上那些人，嘴上不说，心里根本不信那诗我是我做的，字是我写的，我偏要练出来，下次当面打他们的脸。这是我少用过的字帖，既想练字，便从临帖开始，静心磨屑，每日10页。好。你疯了！只是一点血，做药引而已。那也不用你的血啊，府里这么多人，用谁的都行，用我的也行啊。给我爹治病，需用骨肉至亲的血为引，旁人无用。是的，我撒谎了，这药并不需要用血做引，可是我偏要这么做，我就是这么恶劣。那你快坐下，我去拿金疮药和布条。秦明川这个大嘴巴藏不住任何事情，我死之后，他定然会把这件事告诉父亲。我其实还是很期待看到那时候的场景，被自己最厌恶的女儿用命换回来一条命。陆大人，届时你会是什么心情呢？那你不是还有个妹妹吗？陆林月，去用她的血，我看她气血足得很，打人那么疼，气血肯定足，不像你。你是不是不好意思开口？没事儿，我去要，我跟他要，我脸皮厚，我不管那些。管好你自己，不要管我。那不行，现在你算我半个夫子，我得尊师重道，不能看着你受伤不管。就这么说定了，下次再需要血饮，你告诉我，我去讨。也算是血债血偿了，给他爹用，看那母夜叉好意思不给。这个我没收了，你以后别乱来了啊！你得听我的，我说了算，知道吗？他怎么这么傻，这么真诚？我似乎明白了一些，为什么对秦明川我会有一种近乎悲悯的多管闲事，因为我们曾经都没有真正被爱过，而后来兜兜转转我找到了救赎，带着一身永远无法治愈的伤口，跌跌撞撞前行。在黑暗之中独行太久的人，会像飞蛾扑火一样，不顾一切地抓住哪怕一点光。我远没有秦明川幸运，没有人真正爱过我，所以当自己给了一点点帮助之后，我或许没意识，但是已经很努力地靠近和回馈。看吧，烂人也有真心。
而我爹那样的圣人，对我而言，却始终心硬如铁。表少爷，老夫人请您过去一趟，问问昨晚落水的事。不去不去，告诉祖母，我就是自己不小心滑了一跤，没事儿，让他老人家别操心。哦，对了，跟祖母说我在读书呢，用功，太忙了，没空。是。这话别说老祖宗不信，就是传话的小丫鬟都不信。但秦府上下皆知，老祖宗宠溺这个孙子毫无底线，所以也见怪不怪了。你也别看了，伤眼睛。读书确是苦差，即便他此刻心潮澎湃，想要发疯，多年来养成的习性却难以立刻更改，焦躁、走神、坐立不安。你看这个做什么？你们将军府是不是女儿也可以上战场，像戏文里说的那样？可以，但是我不配。只有陆凌月才是父亲的骄傲，而我连习武都像阴沟里的老鼠，只能偷偷的学。来人，快把早上聚芳斋、苏香斋送来的那些点心都端到书房来。喏，尝尝聚芳斋的荷花酥、苏香斋的杏仁酪，还有这个李记的秘制海棠，都是京城顶好的。你喜欢什么？记下来，下次我还让他们送。我觉得我们没有那么熟。你看你这个人，明明心肠好，又大度肯帮我，却偏偏整天冷着一张脸，说话能噎死人。你这样也不知道能得到什么好处。好处大概是不会被某些聒噪的人赖上，图个清静。聒噪？谁聒噪？我也最讨厌别人在我耳边聒噪了。哎，你还没说呢，你看这玉图到底想干什么？你想去哪儿啊？这个纨绔对京城达官贵人的喜好和市井形势，或许真了解几分。昨日见了妹妹，听她提起，说想把辽东的皮毛、人参、鹿茸，还有那些山货干货设法运到京城来贩售，不知这里头可有商机？有，怎么没有？辽东的紫貂皮、悬狐皮在京城那是这个。去年冬天，为了跟永昌侯家的小子争一张顶好的悬狐皮，我还……人参、鹿茸更不必说，大补之物，京城里多少贵人老爷就信这个，品相好的有价无市。至于干货嘛，像榛蘑、猴头菇、松子、榛子这些，各家府上年节采买各大酒楼后厨，用量极大。虽单件力不如皮毛药材厚，但架不住走量大，细水长流也是好买卖。我也是这般想的，只是若想从无到有将这条商路做起来，其中关节繁琐，诸多不易。我帮你啊！别的不说，我朋友多，三教九流、卖货的、走镖的、管码头的，多少都认得几个。对，纨绔子弟的优势，不就是舍得花钱、脸面广，日常挥霍的那些地方，掌柜的都得给几分薄面吗？不过从头张罗确实挺麻烦的，要打通关节，要找靠谱的商队，还要应付沿途那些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，太折腾了。你是不是缺银子使？嗨，早说呀！这样，我在西市还有2个铺子，地段还行，收益也还过得去，我划给你。或者你看上我哪个庄子了，直接说。他以为他在施舍什么，又是用这种打发叫花子一样的方式。是妹妹想给辽东的军民寻些贴补生计的出路。不管秦明川是不是个荒唐的纨绔，面对这样直愣愣不求回报的善意，陆明月发现自己很难再维持一贯的冷言冷语。原来是这样，那是正事，好事。行，我明白了。回头需要打点哪条路上的关系，或者找靠谱的商队掌柜，你只管开口，我去给你找人。那就多谢了。虽然也不见得真能帮上什么忙，但这份心意我领了。读书，真他娘的是件苦差事，做得我腰酸背痛。你说我小时候怎么就没想着好好读点书呢？要是小时候我能好好读书就好了。想要毁掉一个孩子，未必需要刀剑相对，持续不断的否定、对比，动摇他本就脆弱的自信。秦明川能长成如今这般，虽荒唐赤子之心没彻底歪掉，大概已算镇国公府的列祖列宗在地下声嘶力竭的保佑了，也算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如果现在能回到小时候，我非得找到那个混小子，狠狠给自己一巴掌，告诉他秦明川，你给老子好好读书，听见没？也告诉那个偷偷躲起来抹眼泪的小屁孩，你不笨，真的，你以后会遇到一个很厉害很厉害的人，所以你得争气，不能总被他瞧不起。如果能回到小时候，你最想做什么？会给他买一个拨浪鼓。拨浪鼓？那是我有记忆以后最想要的东西。然后在他最开心，以为终于得到时候，
把他杀死。这样，他就能永远记住得到礼物那一刻的欢喜，永远停留在被爱的幻觉里，然后离开这个从未给过他温暖的世界。可是他最终也没有得到。年复一年，直到他长到不再喜欢玩具的年纪，等到他终于有能力可以轻易拥有无数个拨浪鼓的时候，那个想要拨浪鼓的小鹿明月已经死在了漫长而冰冷的期待里。第一次如此清晰地意识到他不高兴，不，他似乎就从来没有真正高兴过。我是不是不该问这个？从相识至今，秦明川时常让我感到意外，比如一个合格的纨绔理应自私自利、麻木不仁，不该拥有如此敏锐的直觉，更不该对我产生共情。你该回去继续练字了。那你也忙你的。陆明月，你看你愿不愿意？这婚事都这样了，要不你将就将就？你看我也不拘着你，你爱做什么就做什么。你要是想出去玩，我也带你出去，你就别天天郁郁寡欢了。你这样看得我心里难受。我从小就是不讨喜的清冷性子，小公爷不必介怀，只待3月之期到了，我会离开。我可没撵你走。再说你去哪儿啊？你为什么要管我？别人说去死，我是不信的。可他好像真的能对自己狠下心。我是讲义气的，你帮我，我自然也帮你。多谢，小公爷自去忙吧。哼，走就走，弄得像我都想缠着你似的。小公爷，那日赏花宴上你可是出尽了风头，快说，到底是怎么作弊的？就是，我们可不信你是靠自己的。你不笨，你其实很聪明。少废话，问你们个事儿，倘若一个女子见了你，每次都不高兴，该怎么让她高兴？哎呦，小公爷这是开窍了，不是从前看见女子就说恶心了。少扯那些没用的，说正经的。送银子，哪有女子不爱银子的？送首饰，越贵重越好。陆明月才不稀罕这些。要我说，就得嘘寒问暖，日日关怀，那得多招他烦啊。投其所好最重要。投其所好，陆明月的喜好是什么呢？他好像什么也不缺。陆明月，陆明月，怎么了？快，先上了马车再说。京城有个名角叫青山公子，唱戏极好，多少女子都喜欢他。我带你去听听，你定然也欢喜。什么鬼？为了让我高兴，带着我去看别的男人，真有你的！本来我是想把他喊到府上来唱的，不过若和祖母一起听，你肯定拘谨，所以他竟想到了这一层。姐姐，你教我读书，我带你玩乐。你叫我姐姐？是的。如果我猜的没错，咱俩是夫妻吧？是夫妻啊，但是我就是想叫你姐姐。随你，你开心就好。那你能不能高兴一点呢，姐姐？我没有不高兴，我只是天生不爱笑。你只是天生不爱笑？那还是不高兴，谁不爱笑啊？你看啊，你笑，我笑，我师父笑，我师姐也笑，反正今儿就当我回报你。听完青山公子唱戏，再带你去醉仙楼吃一顿，然后咱们去河边的茶楼听曲看灯，还可以放河灯，流光溢彩，十分好看。好。
茶伯父，上你们最好的茶，点心果子，挑着精细的都来点尝尝。来嘞！再来几杯，要不一样的招式。你别坐的那么端正，这里又没有外人，松快点，行不行？松快？我何时松快过？在生母身边，动辄打骂；进了将军府，更是步步惊心。我不会。对了，这里还有人会揉肩捏腿的，你等等，我喊一个来。不用，我来都来了，试试。可不是府上那些小丫鬟能比的，人家是有手艺的。至少这刻，那些过往的痛楚，好像暂时离我远去了。怎么样，好听吗？尚可，不过我不喜他卖弄风骚。哈哈哈哈！英雄所见略同，只是我看别的女子都喜欢，以为你也喜欢。等改日我唱给你听。我也是票友，这就叫彩衣娱亲，是不是？有空还是多读点书吧。樱桃肉要3层五花，肥瘦得宜那种，素炒茭白，只取最嫩那一段，清炒少油。对了，茭白得是今早城外庄子上现摘送来的，过午的可不要。好嘞。醉仙楼的樱桃肉是一绝，那肉炖的酥烂入味，入口即化。素炒茭白看着简单，可最考标火候和食材，非得是当天清晨摘的，过了午时，那一股子鲜甜脆劲就没了。尝尝这个，小心烫。好吃。你喜欢就好。我跟你说，这家的菜我可是提前好几天就预定了。下回带你去城西那家小馆子，不显山不露水的，可他家一道炙子骨头，那才叫一绝。不是什么名贵东西，但烤得外焦里嫩，撒上特制的香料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只见飞将军李玄思一杆银枪如蛟龙出海。飞将军，或蛮族。世人只知捷报凯旋，谁又问过边城枯骨，几家离散？不爱听这个，那咱们让人来唱个小曲儿。不必麻烦，坐着吹吹风也好。走，我们也去放一盏。写个愿望放进去，让它飘走，说不定就能实现呢。愿望？我好像真的没有什么愿望。写嘛写嘛，什么都行，比如祝我早日练出一手好字。愿小公爷此生平顺康乐，永如今日。愿鹿鸣月与小公爷。此情此景，似曾相识，却已恍如隔世。哟，可算是回来了。明月呀，不是沈娘说你，既已为人妇，就该规劝这些夫君，哪能由着他性子胡闹，玩到这般时辰？传出去像什么样子？咱们秦府可是有规矩的人家。沈娘，你这是看不起谁呢？我们俩谁听谁的？我让他往东，他敢往西吗？他这是把责任都揽到自己身上了。本来无意外出，只是想到二弟正在府中备战秋闱，我与小公爷在，恐怕动静大了，烦扰了他清静。说起来，一大家子住在一处，到底是不便。小公爷既已成家，分府别居的事情也该提上日程了吧？你才进门几日，就想着撺掇分家了？你这是一点见不得这个家好！我要去告诉老祖宗。明日再去，今日太晚，别扰了老祖宗休息。明日我们老祖宗面前分说清楚。明川，你就由着他这般顶撞长辈，胡言乱语，你倒是说他呀！沈娘，您看您火气也太大了，
回头侄儿让人给您送点白虎的药材去。我娘子这明明是好意嘛。您想啊，明年二弟高中，那可是要授官当老爷的。娘子这是怕我名声不好，带累了二弟的前程。明日沈娘真去祖母那里告状，你什么都别说，一切由我，我胡搅蛮缠一番，总能糊弄过去。胡搅蛮缠？你是堂堂国公爷，整个国公府都是你的，何须胡搅蛮缠？二房是依附于国公府的，想让他们二更走，他们就留不到三更。祖母还在，我不想他老人家这么大年纪，还要看着国公府骨肉分离。老祖宗会亲自开口，把他们撵走的。你有办法了？你是不是有办法了？好像自他来了之后，那些让我头疼的事，都变得容易起来了。本来井水不犯河水，我也懒得理会这些琐事。前2日，他假惺惺拿了一摞账本过来，说什么你既是当家主母，这中尉也该交还给你。实则丢给我的全是些陈年烂账和今年厨房采买的糊涂账目，油盐酱醋的数目都对不上，更别提那几处庄子田产的出入，漏洞百出。你发现错漏了？板上钉钉的把柄。我突然很期待明天了。明月，你婶娘说你昨日提起分府和账目不清之事，今日既都在，便当着我的面好好说一说。是，老祖宗。孙提并非无理取闹，只是接手账目时发现几处疑问，不敢隐瞒。例如上月采买上等精米10担，账上计银50两，可孙媳昨日遣人去东西两市最大的粮行问过，如今市面上最好的精米移来不过1两8钱银子，10担应是18两，这里虚报了最少32两。这许是底下人办事不力，记错了账，或是采买的米品相不同。再如采买胡盐，账上记的是5两银子一石，可盐引官价，老祖宗想必清楚，上等胡盐不过2两一石，还有香油、陈醋乃至什净菜酥，几乎用样样采买价都高出市价数成。这还只是最近3个月的零星记录。沈娘交还中尉是好心，可这般账目若我糊里糊涂接了手，日后对不上亏空，岂非成了我管家无方，贪没府中银钱？这罪名孙吉担不起。你这是血口喷人，定是那些黑了心肝的管事婆子欺上瞒下。我平日待他们宽厚，他们便如此回报。母亲，您要为我做主啊！我一片好心，竟被如此猜疑。水至清则无鱼，管家人手指缝里漏些油水，只要不过分，历来也是睁只眼闭只眼。可像这般样样抬价，账目还做得如此粗陋，留下把柄，就不仅是漏油水了。好了，底下人出了这么大的纰漏，你确有失察之责。此事你下去好好查查，到底是哪些人在捣鬼。3日内给我给明月一个交代。是，母亲，儿媳一定严查。明月，你心思细，这是好的，但治家有时也需要些糊涂。老祖宗，请容孙媳再说几句僭越的话。孙媳并非要揪着沈娘不放。孙琦想问，小公爷如今已16，是袭了爵的国公爷，可府中大小事务、田产、铺面、人情往来，乃至这些账目，他可曾真正接触过、经手过？您将他护在羽翼之下，不让他沾染这些，是疼爱。可若一直不放手，让他去做、去错、去学，他何时才能真正立起来撑起这国公府的门楣？是啊，我一直觉得是我太笨，只能吃喝玩乐，正事交给我，只会越管越乱。孙琦入府日短，却也看出些端倪。小公爷并非愚笨，相反，他心思灵透，一点就通。可他为何忘学？为何遇事便想躲？老祖宗，和稀泥或可保一时府内太平，但长久下去，被糊弄的，被慢慢掏空败坏的，是国公府100年的基业，更是您一心想要护着的孙儿的前程与心气。如今您还在，您还立得住，正是扶他一把，让他学着接手，学着担责的最好时候。哪怕开头会错会乱，有您在一旁看着指点着，总比日后待您力不容心之时，让他不得独自面对一堆烂账、一个烂摊子和周围虎视眈眈的亲人，要强上100倍1000倍。我何尝不知，
只是总想着川儿还小，心性未定，总想再护她几年，而且手心手背都是肉。可明月的话像一把冰冷的锉刀，将我心头的侥幸与自欺一层层磨掉，露出底下血淋淋的现实。苏某，孙儿想试试。孙儿不想一辈子做个被人糊弄，也自我欺骗的傻子国姑。好，你媳妇儿说的对，是我老糊涂了，总想着把你护在羽翼下，风不吹雨不淋，却险些害了你。那边的账目尽刻将这些年经手的所有账目、田产铺面的契书，3日内全部移交明月核对清查。川儿，从明日起，你跟着明月从头学起。府里那些倚老卖老、心思不正的管事仆儒，该清的清，该换的换，不必手软。这国公府早晚是你的，你得自己立起来。明月，委屈你了。刚进门没享几天福，就要操持这些糟心劳神的事，不委屈孙媳分内之事。至于二婶娘那里，毕竟打理中妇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从前的糊涂账能算明白补回来也就是了。追究太过，反倒伤了一家人的和气。孙琦以为当以府中安宁为重。你是个懂事的，也识大体，就按你说的办吧。谢老祖宗体谅。他不仅拿到了管家权，还全了祖母的颜面，堵了二房的嘴。厉害，太厉害了！这世上没有完全的公道，二房也是老祖宗的亲苦肉，就不能对二房赶尽杀绝。我要的只让他们把不该吃的吐出来，然后彻底分出去。他们不过是以为秦明川是个傻子罢了，但凡换个精明狠毒些的，他们那些拙劣手段早已尸骨无存。都下去吧，川儿，扶你媳妇儿回去歇着。是。孙儿告退。孙媳告退。姐姐，你太厉害了，你怎么懂那么多？连米价、盐价、市面行情都知道得一清二楚。多看多问，自然知道。你若一直闭目奢听，不看不问，别人自然敢用买一只鸡的价钱报给你一个鸡蛋价钱。对，你说的对，我都听你的，你说怎么看账我就怎么看，你说怎么管我就怎么管。我娘子真是什么都懂，太厉害了。你看，我就说吧，傻子多好应付，多容易满足，真是傻的可爱。说秦明正被分出去，那秋闱和明年的春闱府里就没有好消息，拿不到赏银了。狗眼看人低，等再过3年，我也下场，定叫你们好疼好疼。姐姐，怎么了？手疼，练字练的。姐姐，你给我点药膏涂涂吧。进来吧，先净手。哎，好。你自己来。姐姐疼。等这次层烧干，再涂一层，坚持用，便不会留下后茧。谢谢姐姐，姐姐真好。这瓶你拿去，每日早晚各涂一次，这2日自少写些。我听姐姐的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你别难受。姐姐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你看我现在是不是比从前好多了？我没事。小公爷，你不必在科举上努力，你不要欲在科举。为什么？你是不是觉得我不行？不是，是因为您已经是国公爷，不需要再用古板吊条的八补困住自己。那我怎么办？去谋个缺吧。皇上对府上圣卷优厚，求个差事不难。在官场实务中学，比你在家中闭门坐车进医要快。你学东西快，不必在此处空耗太多光阴。若真觉学问不足，心中发虚，功夫下在平日，一点一滴积累便是。姐姐，你觉得我出去谋个缺更好吗？
不过我也只是建议，我见识有限，仅供你参考。人生际遇倒也唏嘘。1年前，我想做郡王府世子夫人，人人笑我心比天高，命比纸薄。短短1年后，我却成了超品国公夫人。我还是我，难道换个名头就配得上了？不过是秦明川，他傻，看得起我罢了。他见过的世面至究还少，等来日见识了真正的天地广阔，便会知道，我不过是其中微末一人，并不值得他此刻这般全心信赖。姐姐觉得好，那肯定就是好。我明日就去和祖母说。姑丈现任吏部，此事祖母或会修书给姑姑，你需告诉祖母，务必为你寻一位熟悉可靠的同僚。出入官场须有引路人。还是算了吧，我怕讨人嫌，给人添麻烦。能与国公爷同衙为官，是他们的机缘。他骨子里病就是畏缩的，觉得自己不配，我却不是。我总觉得自己什么都配得上，这份狂妄大概便是我最终一败涂地的缘由吧。不过，真的都没关系了。姐姐，我听你的，你别不开心了，我都听你的。我没事。夜深了，小公爷早些回去歇息吧。我也需静一静，否则又是一个无眠长夜。我今日想睡这屋，夫妻不本就该宿在一处吗？我不知该如何让他明白我的心意，只想离他近些。那我去隔壁。不用不用，我逗你呢，姐姐，我这就回去睡，这就去。姐姐你也早点休息。这些天，小公爷几乎占据了所有近身伺候的活地，我们这些丫鬟都快无事可做了。今日夫人总算肯让我们进钱了。夫人，小公爷方才想留下，您为什么？我多嘴了。睡不着，一点也睡不着。过去那16年，真是倒霉透顶。可明月姐姐是老天爷给我的最大的惊喜，是能陪我一辈子的惊喜。光是这么想着，心里就像揣了个暖炉，又像有只雀儿在扑腾。可是姐姐她好像总在往后退，是我太没用了吧？书读不好，差事也没着落，浑身上下大概就只有个国公爷的空名头。她怎么会看得上这样的我？得争气，一定得做出点样子来，让姐姐能正眼看我，让她知道我不是扶不上墙的烂泥。唉，路还长着呢。还以为那般勤勉总能有点动静，白忙一场。算了，不怪他，到底不年轻了，一回也没满2个时辰。再等等，好饭不怕晚。夫人，趁热用些燕窝红枣羹，这几日务必好生歇着，莫要劳神，也避着些风。嬷嬷，我每月都如此，不必这般兴师动众吧？倒像我月月大病一场似的，谁家经得起这么养？夫人，月事是女子的根本，调养好了，身体底子才扎实，将来子嗣上才顺累。您年纪小，更不可轻忽。去将东厢房的床铺收拾出来，被褥用熏笼烘暖些。哦，回门那日，娘好像提过这茬，说是京城的规矩。月儿，京城不比咱们辽东自家，咱们这儿富人家的爽利做派，到了那高门大户里，怕是会惹人笑话。你既嫁了过去，少不得要入乡随俗。俗？随什么俗？娘，你说清楚，我随一个便是。便是房里人的事儿。京城那些有头有脸的官宦人家，爷们身边大多是有姨娘通房伺候的，这也算常例。嗨，我当什么事儿？行啊，别人有，咱也给老头安排上，不亏待他。胡念！什么老头？顾大人正当盛龄，才27、8，那还不老？娘，您看看咱辽东，风沙大，好多人30岁就一脸褶子，跟小老头似的了。虽说顾惜婷那张脸是生得忒好了点儿，可好看她年岁也到了嘛。说是来癸水不能同房，怕给男人染了晦气。切，我爹娘可从来不分房睡。再说了，哪个男人不是女人生的？落生时血乎乎的，怎不见被晦气死？算了，不争这个。男人家推诿迁怒的本事可是一流。我现在梗着脖子说不晦气，将来他若有个头疼讨月，官场不顺，赖我头上怎么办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
夫人，床铺好了，这几日就委屈您暂歇东厢，爷那边老奴会去回话。等等，嬷嬷，对了，还有入乡随俗这桩大事差点忘了，别人家爷们有的，我们家老头也得有，这事儿得安排上。嬷嬷，既然要按京城的规矩来，那有件事儿恐怕也得劳您费心张罗张罗了。夫人请吩咐。你把府里15岁以上、18岁以下还没许配人家的丫鬟都给我叫来。夫人，您这是要……别问，都叫来便是。是，老奴这就去。把帘子卷起来，我要让他们看到自己的诚意。是。夫人，人都齐了，请您示下。叫你们来是这么个事儿，咱们顾府是讲规矩的人家，老爷呢娶了我，可身边还没有个通房侍妾。有句老话说，肥水不流外人田，所以我今日就打算从咱们自己府里给他挑一个。这事儿讲究个你情我愿，不愿意的我不勉强，但也别多想，觉得我是在敲打谁，我还没那么闲。反正没有你们，外头也有的是人，做生不如做熟，府里的到底知根知底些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就算你们自己愿意，我也不保证老爷就能瞧上，到时候没被选中的不许恼，更不许懈怠了差事。若敢因此耽误了活计，那我可不依。是，奴婢不敢。事儿那就这么个事儿，你们都回去想想，也互相商量商量。愿意的，今晚之前随时来正院找我，我让素素帮你们拾掇拾掇，晚上让老爷瞧瞧，他喜欢谁就谁。行了，都散了吧。夫人这是生气了，瞧着不像。可哪有女子，尤其新婚不久，就给夫君张罗纳妾，还能这般若无其事，半点不心酸呢？嬷嬷，还有什么是我想的不周全的吗？你提醒提醒我。我知道自己性子急，难免有疏漏，不懂就问，不丢人。没有没有，夫人设想的极为周到，贤惠大度，实乃主母风范。这话我爱听。回头我回娘家，你可一定得当着我娘的面再说一遍，省得她又念叨我。这按理说一切都在正轨上，夫人做的也是贤惠大度的主母该做的事，可是我怎么总觉得心里这么不踏实呢？说不上来到底是哪里不对。夫人，有3个丫头来了，说是听您吩咐。让他们进来。是。模样都挺周正，起来吧。素素，带他们下去，好好梳妆打扮一下，晚上让老爷瞧瞧。我之前的话都记得吧？选不上，不许心生怨怼，我也不让你们白来一趟。若没选上，每人多赏1个月月钱。是，谢夫人恩典。夫人，老奴有一事不明。说。您为何还要额外多赏他们1个月月银？这岂不是变相鼓励下头的丫头们生出些不安分的心思，往爷们身上凑吗？若什么都不给，我怕回头有人对他们落井下石，说他们痴心妄想，白白丢了脸面。人家鼓足勇气为自己挣个前程，这份胆量该鼓励。想过好日子有什么错？况且也是我大大方方问的，他们大大方方来的，两厢情愿。我这么做也是想让他们，也让府里其他人知道，我陆凌月有什么说什么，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不用费心猜度，更不用背后编排，规矩明明白白，赏罚也清清楚楚。这道理跟带兵差不多，令行禁止，赏罚分明，底下的人才心安，才知道劲儿往哪儿使。我熟。是在等我？是嫌房中伺候的人手不足，新提了丫鬟。夫君，你回来了，困死我了，可算回来了。都下去吧。差点忘了。哦，等等，夫君，是这样，我今儿个身上不爽喽，按规矩不能与你同房了。他们3个呢，都想给你做通房，你瞧瞧，有能瞧上眼的不？看上一个就选一个，3个都看上也行。寻常富户都3妻4妾，你可是内科次妇，3个真不算多。夫人真是贤惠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辽东那帮混账，以前总说谁娶了我谁倒血妹，准得河东狮吼，真该叫他们来看看，夫君你对我是多满意。都退下。啊？
都没看上啊。府里其他丫头也不愿意，那只能明儿让人去外头牙行看看了。你们也下去吧，今日辛苦了。明儿去找魏嬷嬷领赏银，都别气馁，也别把这事儿放心上。缘分未到，以后自有好姻缘等着你们。夫君，那你到底想要什么样的？你跟我说说，我心里好有个谱。陆林月，你就这般迫不及待的要将我推给旁人？不是啊，你们京城的规矩不就是这样吗？我们？除了你，我与谁是我们？你生气了？是，我很生气。生我的气？对，生你的气。那你说说，要真是我错了，我认罚。他到底年纪小，在辽东长大，未曾见识过后宅阴私，心里也没那么多弯弯绕绕。罢了，自己选的人，总得慢慢教。过来。不用，你说，我听得见。这么近，放个屁都听得真真的。行吧，行吧。真是血流成河的感觉。一会儿他要是说的没道理，看我不撅他。不行，你松开我，我怕弄脏你衣裳。我不怕，你怕什么？衣裳不用你洗，闲话也不用你听，你自然不怕了。你还有什么想法，一并说出来我听听。我今晚非得把他脑子里那些乱七八糟的规矩和道理给掰正了。除了规矩，就没有夫妻情分了吗？夫人就那般大度，主动将我与旁人分享。分享？那谈不上啊。分享是你吃一口我就少一口，可男人又不是饭，听说厉害的一天能分享7次呢。哦，不对，那是别人，他略差些，但能分享2、3次吧，分得过来呀。我没想那么多，就是不想让你觉得我不懂规矩，不像个京城夫人。我何时用规矩拘束过你？没有，有一说一，他对我是挺宽容的。既然我从未用规矩要求你，你为何偏要用这老狮子规矩来伤我的心？我伤了他的心？为什么他这话听起来带着一股子怨妇的哀怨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我顾惜婷只喜欢你陆林月，根本不稀罕其他任何人。说话。我不知道你喜欢我，大家不都是盲婚哑嫁，被圣旨硬凑到一起的吗？我觉着能安安稳稳过到一处就很好了。我没想惹你不高兴，我以为按规矩来总不会错，最起码不会触怒你。能像现在这样安安稳稳的和你过下去，已经是我对这桩婚事最高的指望了。凌月，而且其实就算我知道你喜欢我，我可能还是会这么做。我不知道你会为这个生气，我到现在也不大明白你气的到底是什么。顾惜婷，其实我还挺笨的。他从辽东那个可以纵情驰骋的天地，骤然落入京城这4方宅院，看似适应得快，心里该有多少茫然无措。他过去的经历或许也让他习惯了不抱过多自己待，是我疏忽了，未曾给足他底气，也未曾让他明白我的心。不行，真的不行，总不能那啥吧？这人也太不讲究了。不许乱动。你想哪里了？刚刚有没有打疼？再动，我就真要克制不住了。从前那些引以为傲的自知，原来只是未曾遇到足以令我方寸之恋的人。我大概是真不对劲了。他这般僵硬的一动不动，竟也让我心生欢喜。告诉我，这是哪里？这里是你的那啥呀？男人就爱听实在话。他在军营里都学了些是什么混账话？这里是心。我说的也没错啊，不就是换个说法，文绉绉的。算了，明知说不过还硬往上冲，那是傻子，我可不傻。陆林月，你真是……
我的克星。你看，人心都是偏的。倘若这后院之中有了别的女子，而我偏心的是旁人，你待如何？那我也没法子啊，我又不是你娘，还能管着你偏心谁？你偏心别人，我躲远点就是了，不惹你嫌。你心里会生出怨怼，与我渐行渐远，最终离心。退一步说，即便我始终偏爱你，旁人便会甘心吗？他们也会生怨，会争，会斗。这个家还能有如今的安宁吗？他年纪小，长于边关，心思单纯，未曾见识过后宅清傲，我得慢慢教，急不得。我明白了，你是怕我吃亏，斗不过别人。其实我还好的，我看起来是有点傻，但其实我实际更傻。你要是不傻，后面这句就不会说出口了。还有凌月，人心其实很小，我这么多年一直未娶，并非外界传言那般好男风，或是不举。夫人是知道的。我只知道你不是不举，好不好男风，我又没亲眼见过。世事朝雾繁杂，且也未曾有能让我放在心上，想要共度一生的女子。直到在驿馆那夜，兵荒马乱之中，我见到了你。那时，我才第一次萌生出要成个家，要娶眼前这个姑娘的念头。等等，那会儿你就想娶我了？虽则狼狈，虽则仓促，但惊鸿一瞥，已然倾心。那后来皇上赐婚，是不是你跟皇上说了什么？是，我向皇上陈情，诚心求娶。林月，我顾惜婷想娶的，自始至终只有你一人。你从来不是什么阴差阳错，或是皇命难违的将就，你是我的心之所向，坚定不悔的选择。怪不得呢，我之前费了老八子劲儿想撮合我姐姐和你，怎么都不成。原来根子在这儿，对上你这事儿，他压根儿就不可能成。林月，我能娶到心意之人已是万幸，心中再容不下旁人。你每月不过几日不便，难道我这几日都忍不了？在你眼里，我就那般重欲吗？你不是吗？真是拿你一点办法都没有。那只对你，因为是你，因为喜欢你，才会时时想亲近，想在一处。哦，那我明白了，这次是我错了。下次再做这种安排人的事儿之前，我得先和你商量，不能自己瞎张罗，先斩后奏。这便很好。还有，日后莫要总把你们京城规矩挂在嘴上。京城是京城，顾府是顾府。自你进门，我便吩咐过魏嬷嬷，不必拿京城那些繁文缛节拘着你，你只需自在便好。这个确实，我在这儿很自在，你待我好，魏嬷嬷他们也待我好。其实我那么做也是觉得你待我好，所以别人家爷们们有的，我也想给你安排上，我不想亏待你。你的心意我领了，只是凌月，那些别人有的，我根本不需要。行，以后知道了，再不给你瞎安排了。无需将那些规矩当作枷锁套在自己身上。你我夫妻日后难免有磕碰，有分歧，我们都像今日这般，把话说开，讲清楚，便不会心生芥蒂，日渐疏远。我记下了。也莫要总觉得自己从辽东来，就比京城的贵女差了。你不知道，喜欢你的人可不少。在辽东时，不就很多女子说恨你不是男儿身，否则做妾也要跟着你吗？你派人打听过我在辽东的事？林月，你说的对，我确实年长你不少，见过些世面，也见过许多人情反复，机关算尽。因此，对于要相伴一生的妻子，我很难稀里糊涂的就定下来。哦，那他既然打听过，是不是也听说了我和李玄思，还有姐姐和柴贵的那些传闻？将军府的玄思公子和郡王府的龟世子，可是咱们辽东的双杰。那陆家两位姑娘，可不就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？很多人都觉得我嫁李玄思，姐嫁柴龟，我自己也没真往深里想过嫁娶的事，只是大家都那么说，爹娘也乐见，我便觉得也行吧。嫁给谁不是嫁呢？又是自小相熟的，以后他做军师，我做先锋，还能一块上阵，挺好。后来他突然跑来告诉我，他要和别人定亲了，我心里说不上来什么滋味，好像也没什么，就点了点头，还笑着说了恭喜。爹娘和姐姐气坏了，我却只是觉得空落落的。不过很快就想通了，我觉得合适没用，得两个人都愿意，强扭的瓜没意思。他既然打听过，
那这些旧事他多半是知晓的。这事儿他不问我便不提，他若问了我就照实说。至于信不信，会不会心里有疙瘩，那是他的事了，我管不着。凌月，我跟你说这些是想让你明白，我知晓你的过去，也清楚自己喜欢的究竟是怎样的一个人，所以不必为了旁人如何看待你而心生困扰。我喜欢的就是现在的你，就是陆凌月。我这个钱眼窝子怎么就要掉进豆子了？可是从来没有人这么肯定的告诉我他喜欢的就是这样的我，连爹娘都没有。我总觉得自己和哪儿都格格不入，可他竟然说他喜欢的就是这个不守规矩甚至有点惊世丽俗的我。李月，我娶你是因为心之所悦，你只需像从前一样自意高兴，便是对我最大的肯定。我愿给你最大的自在，你本该是那颗明媚灿烂的明珠，我唯愿明珠永耀，不蒙尘垢。这也太好哭了。怎么还哭上了？我说这些可不是为了惹你哭。夫君，你对我比我爹对我都好。我爹整天骂我小兔崽子，动不动就要军法处置，他从来没像你这样温声细语的跟我说过话，还这么夸我。回头你去教教我爹吧，好好教教他该怎么当爹。好，好，有机会一定请教岳父大人。肚子还疼吗？不疼，就是有点闷闷的不得劲儿，提不起精神，其他都好。我姐姐是大夫，盯我盯得可紧了，身子骨养得壮实着呢。你看这儿，还有这儿，原来都有很深的口子，骨头都差点断了，现在一点看不出来了吧？都是我姐姐的功劳，她的医术天下第一。怎么受的伤？你说哪一处？每一处都有说法。那次是追一股流 K 掉进了他们的陷阱，那次是攻城的时候被城墙上崩下来的碎石划的，还有那次……不着急，咱们先梳洗，然后躺到床上，你再慢慢说给我听。行。夫君，我帮你。你比我爹好多了，我爹对我娘都没你这么细心体贴。现在知道我的好了。等我回家就跟我爹说，看看我夫君不比他官职高，可一样温柔体贴，比他强多了。阿弥陀佛，无事发生，无事发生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嬷嬷，快些，前面还有2家药材铺没看呢。夫人，您慢些，老奴这腿脚跟不上您了。我夫君准我出来的，自然要逛个够本。听说了吗？这回北边动静怕是不小，顾此宝在朝会上力主用兵，我看是醉翁之意不在兜啊。哦，兄长有何高见？你问对了，那位现在北戎的永贞公主，当年可是顾大人的青梅竹马。当年和亲，顾大人官职上低，拦不住。如今嘛，借着收复失地、扬我国威的名头，把公主接回来，岂不是一举两得？原来如此。可顾大人不是刚娶了陆将军的千金吗？那位陆家小姐，听说可不是好相遇的。圣旨赐婚，面子功夫罢了。男人，尤其是顾大人那样身处高位的，心里头装着个白月光，和家里摆着个夫人，那能是一回事吗？心里的人才是心头肉。我心里装着谁，我夫君心里装着谁，我不比你们这些嚼舌根的清楚。之前是有些风声，我也不是没犯过嘀咕，可经过前几日，我若还信这些鬼话，怀疑待我那般好的夫君，那才是真蠢到没边了。嬷嬷，这面不错，汤头鲜，一会儿回去让咱们小厨房也学着做做。好，夫人喜欢就好。嬷嬷，咱们下午去东市那边看看，听说那边有一家老字号的干货行，专做北货生意。嬷嬷，你看，那是不是咱们府上的马车？是，瞧着是，许是大人出来办事。不对，夫人，怎么了？夫君的马车怎么会载着一个陌生男人？而且这方向不是回府的路。停车！夫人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出来逛铺子，
收获如何？夫君，我路过，看着像是咱们府上的车，就喊了一声，没想到真是你。你可是有客人？没有客人，只有我自己。约了2位同僚在前面茶楼谈些事情。你这边都问清楚了？差不多了，记了不少有用的。好，路上小心，逛累了就早些回去歇着。你快去吧，别让人久等。我再逛逛就回。真是我自己看错了。不对，那一瞥的感觉太过清晰。夫君的马车里，刚才真的只有他一个人吗？如果不止他一个，那另一个人是谁？为何要避着我？方才在车上，为何不让我知晓？李月，你记住，夫妻之间不要相互隐瞒，有什么疑虑不解，都应该及时问出来。人总有思虑不周之时，你我夫妻正该互相提醒，坦诚相待。算了，这里毕竟是京城，天子脚下，不是辽东那等边境，没有那么多穷凶极恶的流寇匪土。夫君身为赐府，身边明里暗里的护卫定然不少。若他真能在京城大街上被人劫持了去，那高灵光和他手下那帮侍卫得是多大的草炮？只要他无事，安全无虞，其他的，或许是我多心，或许他真有不便言说的公务。不想了，嬷嬷发什么呆？走啊，去东市，下午还有好几家要跑呢。顾大人，方才为何拦着不让我露面？怎么是觉得老夫这般模样见不得人，拿不出手，给你这堂堂赐府大人丢脸了不成？若是这般，老夫这就下车。上官大夫息怒，您误会了，实在是事出有因，还请您体谅。方才车外是内子，岳父大人病重之事，内子至今尚不知情。哦，为何隐瞒？父女至亲，这等大事岂能相瞒？是岳父自己的意思，他一生刚强，不愿女儿见他缠绵病榻、形容憔悴的模样。为人子女，亦为人婿，两头为难，只能暂且因从岳父，又暗中尽力寻医问药，怕能有一线转机。上官大夫，此事还请您代为保密，在内子面前也请莫要提岳父病情。你们这些高门大户，规矩多，心思重，麻烦。老夫今日是看在你好不容易寻来位金陵里有诚意相邀垂钓的份上，才上你战车。是，今日只论垂钓之乐，不谈其他。上官大夫雅兴，晚辈奉陪。贤婿，今日请你来，是有些实情相告。我命不久矣，辽东多年，旧伤陈歌早已侵入肺腑，太医署的国手来看过，也就这1、2年光景了。我并非贪生怕死，只是担心死后凌月无所依靠，他的脾气太直接，不会转还。倘若日后他触怒顾大人，还请看在我的面子上宽恕他1、2。若是将来实在过不到一处去，请顾大人还他自由身。岳父大人，您这是折煞小婿了，万万不可。岳父的病情，小婿其实隐约从陛下口中听闻1、2，早已暗中派人四处寻访名医。天下能人异士众多，未必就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，请您宽心，切勿过于忧虑。生死有命，不必强求。我今日只想听你一句准话，关于凌月。岳父大人请放心，能娶到凌月是我的福气。这世上温柔听话的女子并不稀奇，可是凌月这般鸳鸯袖里卧冰符的传奇，却不是谁都能有福气与她携手一生的。可是子嗣，他自幼舞刀诺枪，体质或许……子女是缘分，强求不得。倘若缘分未到，也无妨。若凌月喜欢孩童，善婴堂中何愁没有伶俐孩子承欢微下？我若真是那等看重血脉传承胜过一切之人，也不会蹉跎至今方才成家。至于未来可能卷入的朝堂风波，夺嫡凶险，事已至此，只能看天意了。夫人，秦国公府送来的请帖。咦？啊，是姐姐的亲笔。知道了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嬷嬷，秦家祖母大寿，这礼单得重新拟过，礼要多送些，要体面厚实，我要给姐姐撑面子的。夫人考虑的是，这礼尚往来本就是人情常理，咱们礼数周到，厚道体面，大少奶奶在娘家也更有光彩。魏嬷嬷，您真是太好了，有您帮我，我心里可踏实了，我可真是太喜欢您了。夫人言重了，是您不嫌弃老奴粗笨，肯让老奴在身边尽点心。嬷嬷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公主，您看见了吗？大公子娶妻了，娶了一个很好很好的妻子，您地下有知也会欣慰的。祖母的寿宴是该大办，可是我怕你掌家时间还短，
手下那些人不听你号令，暗中使坏？一定会有，早晚都要拔掉，得给他们机会露脸。我是怕有什么突发状况，在宴席上闹出笑话来。那也不是我们的笑话，是始作俑者的。断人财路如杀人父母，我们和二房是不可能善了的。有些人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小公爷，开弓没有回头箭，怕是没有用的。喊我夫君。好的，小公爷。我倒是没什么，无论如何都是一府之主，我怕他们挑软柿子捏对付你。那就来试试吧，我骨子里就是这么变态，就是这么嗜战。不怕，不管出什么事，你只管往我身上推，让他们来找我。反正我是纨绔，我不讲理，我还不要脸。我说真的，反正你就往我身上推，自己别逞能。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就爱逞能，记住了没有？记住了。到时候外面的宾客还要小公爷多操心，这是你第一次独立待客。那有什么难的？我又不是没见过大场面。我就是担心你，年纪小，又是辽东来的，那些酸鸡又得酸言酸语。你觉得我会怕吗？不会，你肯定把他们打得落花流水。姐姐，你休息一会儿，来，我帮你捶捶腿。哼，我又不是占你便宜，你看你又想多了。我想吃驴肉火烧了，就你上次帮我买那个，你去买吧。好，我现在就派人去买。下人不懂，容易被糊弄，正好你也出去透透气。若是见到有卖花的，不拘什么，帮我买几只回来。行，我这就去。还要什么？不用了，醒了。那我自己看着买，我很快就回来。终于清静了。夫人，奴婢觉得小公爷待您其实挺好的。齐明川对我最难得的是那份尊重。他明明顶着纨绔恶名，实际上却单纯好哄，心思干净的让人有些心疼。他是我的夫君，若真想做什么也名正言顺，可他却连挨近气都觉得唐突，会不好意思。奴婢是说，我明白你的意思，我有数。我既然没想过留下，就不想和齐明川有太深的羁绊。他给了我尊重，我帮他肃清这国公府的牛鬼蛇神，让他日后能过得轻松些，便算是我的回报了。姐姐，你来这么早做什么？不等妹夫一起？他忙起来哪有个准点？我也没什么事情，就早点来帮你。来，有什么需要我的，尽管吩咐。今日府里客人多，你就负责帮我招待各府前来的千金就行。这个差事非你莫属。领命。真讨厌，来这么早就把姐姐给占了。好了，我让人带你去园子里先看看。国公府园子大临湖，今日人多，既要留心别让姑娘们有危险，也防着为不懂事的人冲撞。你今日责任不轻。放心，交给我，绝对没问题。展月，是。你陪二姑娘去园子各处熟悉一下，今日就跟在二姑娘身边听用。不用了吧，让展月陪着你。今日人多眼杂，我怕。没事，这是国公府，我有数。去吧。那好吧，姐姐你自己也当心，我晚点再过来帮你。走吧。戏台已搭好，就等着角儿登场了。娘，你这泼猴没个正形，赶紧帮忙去，娘也得去帮你姐姐招待客人，有什么提己话回头再说。夫人谬赞了，您的气色才真是让人羡慕呢。您快请坐，稍后需要开锣了。人人都羡慕宗父尊贵，可我的月儿小小年纪就要撑起这偌大的国公府，其中的辛苦与如履薄冰，又有谁真的心疼？夫人恕罪，奴婢该死。无妨，下次当心些。娘，我回去换身衣裳，去就来。我陪你，这边还需您帮我照看些。我就是去换身衣服，很快。
这出戏是我特意为您点的，您最爱听的。好，你去吧，慢慢来，不着急。回去也趁机歇口气，娘在这儿呢，不怕。那个，我说，要是想跟自家媳妇儿关系更进一步，该怎么着？秦兄，这有何难？你可是国公爷。就是，嫂子还能不听你的？小公爷，不好了！夫人在回去更衣的路上晕倒了。什么？陆大人，请您移步后院。大小姐情况有些不好，请您快去看看。你在此稍后。这可怎么好？老祖宗刚得来消息，明月那孩子回去更衣时竟晕倒了，咱们快去看看吧。走，去看看。小公爷，再快些，迟了就来不及了。只是晕倒，何来来不及？你脸生，从前怎么没见过你？不对，我见过你，你之前是跟在二弟身边的，什么来不及了？给老子说实话，到底有什么算计？你要是不说的话，老子把你全家都让你带着你爹你兄弟去卖，老子说得出做得到。去晚了，就赚不到钱了。来不及了，已经来不及了。最坏的结果，姐姐她那样要强，若当众受辱，必不会苟活。莫仙，你现在立刻去我院子，锁在院门，就说是我的命令，理由你自己编，只管往我身上推，绝不可坏了夫人名声。若里面已进了人，那就拼死先护住夫人。等我到。是。青竹，你立刻去找陆林月，找到他，让他速去保护夫人。快去。是。陆林月，求你了，去救姐姐，只要能让她免于此劫，我齐铭川此生感念大恩。